小年夜将近，2018湖南卫视春晚也如约而至。1月30日，官博也是连续放大招，爆出任嘉伦、张碧晨、腾格尔、马克西姆、迪玛希、吴牧野、易淼英、塔斯肯的加盟。话说任嘉伦自《大唐荣耀》火了之后，就刑具邀约不断，而除了演技，任嘉伦的唱跳功底自然也是不在话下。据导演组透露，这次在2018年湖南卫视春晚的舞台上，任嘉伦也将一展唱功，与一众萌娃一起献声《旺旺贺新年》，庆祝狗年的到来。张碧晨、腾格尔也会带来最受欢迎的曲目《凉凉》和《桃花源》，而且两人还会共同演绎一首经典歌曲，为观众们带来一次民族之声和流行风的惊艳混搭。不过，春晚导演组对这首合唱曲目仍处于保密中，希望届时能给观众不一样的惊喜。还有我们蒙古的老熟人迪玛希，也会与钢琴圣手之称的克罗地亚著名钢琴演奏家马克西姆、中国青年钢琴家吴牧野一起激情碰撞，野风飞舞和世界名曲《友谊地久天长》，三位音乐使者来自三个不同的国家，同台跨界合作，可谓是观众带来了别样的视听享受。此次春晚还邀请了好几位乡级歌手回家过年，青年歌唱家易淼英就是其中一位，他将与哈萨克族的新疆歌手塔斯肯合唱一首感人至深的歌曲《回家的路》，表达希望全国观众都能平安回家，团圆过年的愿景。当然，明星在湖南春晚会有怎样的精彩演绎，敬请关注2月8日小年夜播出的2018湖南卫视春节联欢晚会。芒果捞新闻，芒果 TV 也将会全网首播报道。快到浪漫的二月了，于是一部讲述极致爱情的电影《南极之恋》也是备受大家的期待。1月29日继北京盛大的首映礼后，制片人曹鑫、导演吴有英携主演赵又廷又马不停蹄地现身上海，参加该片的映后见面会。赵又廷一袭拼色毛衣显得十分精神，与片中在南极艰难度日的吴富春可是有着非常大的反差哦。说起这个角色， Mark 也是显得有些忐忑，频频向观众求证电影好不好看。我特别喜欢傅春，我觉得他很真实的，然后我们一直说他是一个真小人，但是一个大男人，就是我们的理解对他是不是大男人主义啊或什么，就是他其实是一个特别怎么讲靠得住，然后其实是一个还蛮君子的一个人。对，然后我自己刚第一次搞，我也想问大家觉得好不好看。太好了，我也觉得很好看，因为我们应该都蛮忐忑的，不止我们三个，还有我们整个剧组，大家其实背负着一个使命感在做这部电影，然后就其实生怕给底下这些最重要的贵宾们丢脸。站长，你觉得好看吗？没给你丢脸吗？我们那时候在是真的认认真真在拍戏的，对，我们的赵又廷可不止认认真真拍戏哦。据导演吴有英爆料， Mark 在现场也是非常拼的，明知在南极摘掉墨镜拍戏对眼睛的伤害很大，但依然以工作为重，甚至还得了雪盲症呢。没发什么病，但确实有得雪盲症。Mark 这是演戏真的是特别的拼，特别的拼，然后说最拼的事儿。最拼的其实就说雪盲这个事儿啊，其实说我们并不是不懂南极，我们的剧组在去往南极前经过集中心非常专业的培训，对那里的凶险很了然于胸，也知道墨镜摘下那个对眼睛的伤害有多大，但是又挺他知道在这个戏中表演这个人物他没有办法戴墨镜，所以其实有点明知山有虎偏向虎山行，那向虎山行就要付出向虎山行的代价，他明明知道都承受住，但那个雪盲是很痛苦。哇，导演口中很痛苦的雪盲症到了 Mark 这里就变得很轻微了。现场他也是特别心疼摄影指导和摄影助理，因为他们也不能一直戴着墨镜。 Mark 果然暖暖的。差不多吧，就是要拿冰敷吗还是怎样？就拿，对啊，就拿冰敷。我还算是轻微的，就我们的摄影指导啊，我们摄影助理，他们特别可怜，因为他们必须要用肉眼去判断光，所以他们不能一直戴着墨镜的，所以他们最惨。拍摄当然也不全是苦涩的回忆，毕竟有苦才有乐。南极有很多动物都给 Mark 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哦。企鹅跟海鸥都非常可爱，而且他们真的很给面子，就是我们写的那几段戏，不导演写的那几段戏，但是我们很忐忑，就不知道能不能拍得上。对啊，也没有多余的钱再去做其他的特效了，所以说真的很需要这些动物演员的帮忙。然后真的遇到了好几次海豹跟企鹅，然后
把我们该拍的都拍下来了。哎，他们也是真的不会就是很凶或者攻击人什么的吗？不会，他我觉得他就是很茫然，觉得你长得跟我一点都不像，为什么你在这里？有欢笑，有感动，当然也有悲伤的时刻。如春 CP 的绵绵情深也是打动了无数观众的心，包括来到现场的一位资深电影人蔡康永。现场康永哥也是大方为赵又廷的付出打 call 呢。我非常荣幸这个马克找我来看这个片子，因为其实在我们一起做节目的过程当中，我完全看不出来他经历过这件事情，我非常惊讶。我今天看到电影当中他经历了这么多的考验，然后上一次做这么多事情结果就得奥斯卡的人是里奥纳多，所以真的我想下受苦受难一定要带来足够的代价。我相信马克很快就会知道这一切辛苦是值得的。很棒的电影，恭喜三位，恭喜大家。2月2日南极之恋上映，大家记得多支持哦。上海报道。今日 SHE 这三朵姐妹花难得合体现身机场，据说要齐齐飞往北京录制春晚特别节目。当日天气似乎有些寒冷，不过早有一众媒体和粉丝等在机场了。首先露面的是性格一向爽快的 Ella， 只见 Ella 反戴着一顶蓝红棒球帽，一件超帅气蓝色风衣，搭配墨镜，走到一半还回头和助理喊话，虽然听不清说什么，但看着小表情也是调皮十足了。随后甜美的 Selina 乘坐一辆白色商务车抵达机场，一件黑色羽绒服搭配灰色围巾，气质又舒适，车内更装饰满红色抱枕，妥妥少女心爆棚啦。从下车开始，女神就一路甜笑不断，在等待办理机票的间隙更贴心停下脚步任记者摆拍，甜蜜气息简直墨镜都遮挡不住了。最后古灵精怪的黑碧也来了，一头披肩长发搭配黑色长款羽绒服，脚蹬一双板鞋的黑碧似乎又变成了当年那个刚出道的小女孩。不过如今的黑碧可是人气满满，一众粉丝疯狂在女神身后追赶，低头匆匆赶路的黑碧走至安检口才抬起头摆弄了一会儿衣领，不过镜头拉近一看，手上不灵不灵的环戒也是让人想入非非呢。祝福2018年的黑碧赶快找到她的 Mr. Right 吧。一连四场的周慧敏见证入行30周年演唱会，这天晚上在红馆举行围场。虽然 Vivian 不幸患上感冒，但也绝对没有影响表现，女神仍然继续以最佳状态示人。就算是身边已经抽了更重要，而这天的特别嘉宾就是他，可晴跟 Vivian 在台上唱了多首经典的合唱歌。竟然在台上互相放闪秀恩爱啊！大家都知道啦 ，Vivian 就系嗰啲咩话冻冻龄系嘛？其实我唔好知咩叫冻龄嘅，咁但我见到佢就知啦。即系由我诶，唔怕你头先都讲咗啦，30年前识你嘅时候，到而家都冇变过嘅。你知唔知你呢种系得人惊嘅，直头冇变过。咁点？喂，你不如讲下咩秘诀？大家都想知咁多女人喺度噶嘛，系嘛？哎呀，我怕醜，唔怕講咯，全部都自己人嚟嘅。真係講啊！啊，咁你哋好肉麻嘅喎。有幾肉麻？老公錫我。好彩我老婆今日都喺度啫。你點 keep 㗎？你又咩啊？你點 keep 㗎？我老婆錫咯。喂，我都系喺你嗰度学嘅啫喎。为了这次的演唱会 ，Vivian 的体重暴跌至只剩99磅，老公会不会很心疼啊？因为我在忙演唱会的阶段，
其实常常不觉得要吃东西，现在我发觉我有饿的感觉了，所以我希望其实要胖很容易，我老公说三天我就可以胖回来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我。提起老公倪震，可晴就在台上大爆， Vivian 的后台都放满了老公为她准备的暖炉，热得跟火焰山一样啊。其实他不是今天才准备，他一直要留意这个天气的预告，然后就已经在我经管之前一天，他已经把所有的暖炉就有大概有八至十个已经放在不同的位置，我要到的位置他就让我可以很暖这样子。另外，作为这次演唱会总监的好友古巨基就指 Vivian 对原本要露出事业线的性感宫廷服非常抗拒哦。对啊，其实我不是常常都会穿太性感的衣服的人，所以我觉得在台上可能衣服有一点突破还是好的，但是过分的性感也应该那个不是我，所以我觉得我就有一点抗拒。如果我看到性感，我看到精致是很自然的，那我就可以接受。玉女掌门人可不是卖性感的啊。香港报道。1月29日，一则李易峰、杨洋、张艺兴罕见同框，央视春晚成鲜肉年的消息引来无数粉丝宝宝的关注。据悉，之前网上曝光了一组《我要上春晚》直通春晚现场图片，李易峰、杨洋、张艺兴、郑恺、杨紫、王鸥并排齐坐，同框现身，令粉丝高呼活久见。此前网上曾有传闻，李易峰、鹿晗、张艺兴、TFBOYS、 陈伟霆、杨洋等均接到春晚邀约，有望登上春晚舞台，再加上之前语言类节目审查中现身的邓伦和杨紫，2018年央视春晚年轻男演员扎堆，成为了不折不扣的鲜肉年。其实近几年为了吸引年轻观众，央视春晚在青春题材上浓墨重彩，极力邀请年轻艺人来参加。现在就跟着唠唠一起回顾一下近两年那些上过春晚的小鲜肉们吧。在2016年春晚的舞台上 ，TFBOYS 在舞台上则为观众们带来经典歌曲《青春修炼手册》，瞬间活跃现场，气氛相当热闹。春晚上，作为小鲜肉的杨洋和歌唱家童铁心演唱的一首《父子》，依旧延续了催泪的特点，朴实的歌词和温情的演唱触动了现场和电视机前的观众。我知道你一直默默关注，无论我光荣或屈辱，无论成功失败都别太在乎，要懂得忍让，学会知足。另外一首《相亲相爱一家人》由内地演员胡歌搭配台湾歌手许茹芸演唱，令网友追捧。因为我们是一家人，相亲相爱的一家人，有缘才能相聚，有心才会珍惜，爱会让每个思念都有结局。如果说央视春晚启用小鲜肉是一次大胆的试水，那么2017年开始，央视春晚上聚集的鲜肉阵容越发强大。2017年春晚舞台上，张艺兴搭配井柏然带来一首以全民健身为主题的歌曲，嗨爆全场。2、3、4，要你都长得高，准备好向前跑，身体是你最坚固的城堡，困难也达不到，有勇气放声笑，简单的生活才是最。陈伟霆携手鹿晗，两位颜值爆表的鲜肉老歌新唱，一首《爱你一万年》用动感的曲风与青春活力的舞蹈相结合，将经典的老歌诠释出了青春的味道。会场上，马天宇、关晓彤、王嘉带来的《带上月光上路》好听到爆。带上月光上路，带上远远的祝福，在明天那正是一个辉煌。
起合唱《在此刻》，简直分分钟苏倒一票粉丝。永恒的情在时空穿梭，越是风雨越是心手紧握，爱相拥不能躲。代表青春正能量的 TFBOYS 三支也是再次登陆春晚舞台。新闻回顾完往年的鲜肉阵容，更是让人期待狗年春晚这个鲜肉年呢。报道，娱乐圈里的明星们个个都是时尚达人，女艺人相对来说礼服和各类珠宝相得益彰，反观男艺人们出席正式场合多以西装为主，虽然翻不出什么大花样，不过手中的腕表却是非常好的点睛之笔哦。1月29日晚，冯德伦、杨烁、池胜等型男也是集体现身上海，为某腕表品牌活动展台助阵。清一色的西装革履，各位男士们也是帅出了新高度。一向喜欢走简约随性风的冯德伦率先亮相，一袭得体的深灰色西装搭配敞开领口的衬衫，兼具时尚与休闲。现场男神也是大方和我们分享了自己挑选腕表的心得。工作做导演的时候啊，那个时间是非常的重要的，每一天，所以要非常准确你拍那个时间，比如说今天拍这场戏啊，要什么时候就是拍完，还有那个天气啊，种种那个时间都非常的重要，来确定我要那个先拍哪一场戏。所以当然那个时尚感也是非常重要的，好不好看，我自己个人就比较，因为我比较喜欢这一段时间戴一个手表，我就什么情况，不管是休闲的时候，或者是出镜event的时候，不戴统一款的，工作的时候也是，所以那个一定要有那个时尚感，还有那个要有那个 performance。相比较冯德伦的随性风，我们的小包总杨烁则在穿着上更花心思，流行的丝绒西装搭配领结果然绅士风度满满。拥有一身健硕肌肉的杨烁私下里也更在意保持身材，瞧人家挑手表也着重这一运动感呢。我平时喜欢运动，那我运动的时候也喜欢戴表，因为又能保持健康，然后还能嘚瑟，对吧？的确，没有好体力怎么能好好工作呢？要知道我们小包总今年可是打算霸屏的呢。现在正在跟涛姐刘涛在拍我们都要好好的，听说今年也要和大家见面了，然后之前拍的那些年我们正年轻，说今年也要和大家见面了，之前和我同学唐嫣拍的时间都知道，听说今年也要和大家见面了，然后还有和娜扎拍的归还世界给你，听说今年也要和大家见面了，然后马上呢要和凯凯王凯一起要拍的大江大河，听说好像也是今年，是今年要开拍还是今年要今年开拍，然后听说也是今年和大家见面，所以今年杨烁要成为我们中国大陆电视的屏霸，大家别嫌弃就行。满屏都是杨烁，想必粉丝一定很开心吧。同样选择西装搭配领结的还有我们远道而来的池胜欧巴，除了在现场大方分享自己的时尚搭配经，还特别提到爱妻李宝英，冷不丁小编也是吃了一把狗粮哦，欧巴依旧暖暖的，期待三位型男带来更多好作品哦。曾经的铁三角张国立、王刚、张铁林再聚首。1月28日至2月3日，龙马社年度重磅话剧《断金》登陆上海大剧院，将连演7天，为上海的剧迷献上一场贺岁大戏。上海站是此次《断金》二巡的最后一站，也是连演次数最多的一站。又赶巧在春节前2周，这对于喜爱《断金》以及铁三角的剧迷们来说，无疑是一份新春福利。1月29日，该剧也是开放了媒体群访时间，三位老师也是齐齐亮相，为我们揭秘这部剧的台前幕后。重要的是我们三个人在一起演话剧啊，这个话剧跟我们以往合作的题材人物还都不一样啊，大家都知道纪晓岚、和珅呢、皇帝啊什么的，已经形成某一种大家约定俗成的印象了，那么这次的角色还是跟以往的习惯有很大反差的啊，不一样，我们这次话剧还是有很多新的突破点，特别是断金这个戏里头啊，
我们三个人一定对这个某种意识形态的认知是有共同之处，啊，另外我们这个年纪，大家可能也了解，我们三个人加一块195岁了，这么三个老同志在一块演戏，肯定我们的这个，审美取向有相当大的一致性，啊，我们配合起来，加上都很习惯在一块合作，也都生活里边很有感情，也都了解，容易配合的。比较有志啊。所谓兄弟同心其利断金，讲述的是三个兄弟之间恩怨情长的故事。张国立饰演的二哥善良本分，王刚饰演的大哥为着出人头地八面玲珑，而最小的张铁林则痴迷唱戏冲动鲁莽。加起来近200岁的三位老戏骨，用专业敬业纯熟的演技感动了每一位观众，将三兄弟演绎的饱满鲜明，有血有肉，还因此收获了表演活体教科书的美誉。但毕竟有了年岁，现场张铁林也自曝自己现在还在抱病演出，没想到这一番小小的自述却引来另两位大哥的不满，连呼张铁林在撒娇。我浑身都疼，他们俩没有，这纯属撒娇。最年轻的一个人还是浑身都疼了。为什么会说因为您的戏？说说你为什么浑身疼？不是我这颈椎啊，什么乱七八糟的毛病，我不知道，最近这特难受。一边演着戏，边扎着针的，哎呀，反正你们在底下看不出来，谁难受谁知道。哎，这个不像过去了，像你是什么带病坚持工作，有人表扬你，当记者说这没用，没用，你现在没用。咱们这不是现在没劳模什么的，是吧？不是你，你不还得上吗？有本事你别上啊，对不对？撒这娇干嘛呀？对，不是就活该吗？就是，嗨，可不嘛，得。咱们这干这行没权利生病。果然是老戏骨，这哪儿的都是榜样的力量。除了做好本职工作之外，张国立也是一刻不闲，听说他在现场还揽下了一些导演的活儿。因为我过去演过舞台剧，我是这个话剧演员出身，所以我觉得现在有很多的那个，他跟过去一个剧团不一样，都是临时每个到一个地方一个凑一个东西，凑一个班子来做这件事儿的时候，我就觉得他必须有一个人，我说实话啊，我每次都在想，必须有一个人为这个戏负责。我们仨必须有一个人为我们三个整个这个负责。所以我每次包括听声音呢，包括看景的关系，我自己从来没有想过，我根本不是这导演，我应该不说话，我没有想过，我觉得就是为了戏好，就为了对得起观众。只有对表演、对舞台这么尽心尽力，才能做出好作品。现场三位老师也对前一天晚上的上海首演场感触颇深，直言上海的观众相当棒。因为每到一个地方的首场很重要，就是试一试观众怎么样。说老实话，因为京沪之间这个差异很大啊，文化上，京派、海派，对吧？但是可以这样讲。对，两轮全国巡演，昨晚这为最好，对，就是观众反应，为北京和上海最好。我们真是还是不一样，真的是不一样。就是一座超级大城市，它的开放，它对各种文化的那种吸纳，啊，文明，包括礼貌这些，啊，我们该有的地方，甚至过去没有的地方一些反应，都有了。反应比较正确，而且是很正确，真的很重要。段京将演到2月3日哦，感兴趣的观众可千万别错过。上海报道。小七任贤齐这天为亚洲电视起播典礼担任压轴表演嘉宾。今天是啊，亚洲电视数码媒体的起播典礼。然后呢，蛮开心能够来这里参与。然后今天有很多的嘉宾，跟我熟悉的一些艺人朋友，还有一个就是我最早的一个电视剧是在亚视播出的，所以对我来说有一个蛮亲切的感情。然后我也希望说能够更多的平台，让我们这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都有更多的发挥他们才华的平台。所以我希望大家一起努力，创造出更多好看的节目来造福观众。不过小七有份主演的电视剧就正在 TVB 热播中，小七也可说是左右逢源啦。
其实对我来说，我能够在每个电视台都去唱歌给大家听，或是我们拍的不管是电影或是电视剧都能够让大家观看，我觉得是很棒的一件事情。很多的电视台之间应该是要良性去竞争，大家努力超越自己，创造更好的节目。我觉得这样子受益最大的就是观众。那接下来小七跟雅士又会不会有什么合作的计划呢？跟孩子们一起参加亲子节目好像也不错啊。亲子节目像那什么爸爸去哪里啊那种，其实我有想过，有很多人邀请我，我怕影响我小孩的功课，然后自己又笨手笨脚不会照顾小孩，所以我现在没有太大的想法。我觉得等他再大一点，如果我那些探索节目我可以带他去。另外提到旗下艺人梁汉文日前涉嫌醉驾被捕，小齐就坦言已经暂停了 Edmond 的工作，让他好好反省啊。其实在这边也很不好意思，因为Edmond 做了一个不太好的示范，就是酒后驾车其实是非常不应该的。然后他也发出了声明，他也勇于认错，然后会承担应该负的责任还有刑责。那我觉得基本上接下来希望大家看他后面的表现，然后决定是不是给他机会让大家重新再接受他。因为我也跟他聊过，他其实真的蛮后悔的，因为可能当时的一念之间只想说，哎呀，车子怕放在那儿，然后怕怎么了怎么了怎么，然后就哎呀觉得自己没事，或是说怎么了。但是在这个判断跟决定之间其实是很重要的，所以希望他接下来努力，然后多做一些公益，然后用自己本身的努力去证明自己的改正。相信作为好兄弟好老板的小七一定会尽力帮 Edmond 渡过难关的。香港报道。 Hello 各位芒果 TV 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王力宏。刚刚完成了义乌的2018年福利秀音乐会，办福利秀的初衷就是像名字一样，就是 free， 就是想要给粉丝的一个福利，答谢他们一年整年的支持，还要做一个免费 free 也是另外一个意思，就是不要卖票，然后不收钱的。再来就是 free 是很即兴，大家玩得很自由，初衷就是这样。我会的，福利秀的这个就已经像一个过节一样。对，小泡芙特别可爱，然后前几天根红还有小泡芙还有他们全家都来了我们的圣诞派对。可能要问我老婆吧。我因为今年特别忙啊，今年我在做巡回演唱会，所以可能没有时间去做了。希望在18年可以给大家更多更好的音乐和电影。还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，我以前对芒果过敏了，所以粉丝都不会送我芒果。但是呢，我最近这两年吃素之后，我体质变了，然后我现在可以吃芒果不会过敏，神奇了吧。所以芒果 TV 我现在可以上你的节目了。哦，卖个关子，刚才在台上已经表演了很多首次表演的，就是从来没有表演过的歌，今天晚上很多首都表演了，都会是福利秀的独家，到时候在芒果 TV 大家就可以看到。杨乔伟、许绍雄等演员这天出席网剧《守护神萨克宴》，刘心悠则因为拍这部剧拍到皮肤过敏而缺席。提到最后一场的车祸戏，三哥拒用替身亲身上阵。他就说其实是在撞完才下场拍的，所以也不怕三嫂会担心。哦，不会，那不会，一定是安全的时候，安全情况下我们才会拍的，对，所以没问题。因为安全嘛，
我们昨天拍了杀青的最后一天，说我在计程车上面被撞了，反整个车都反过来了，那但是很安全的，没事。这部剧杀青了，刚好三哥就能放假过年了。对对，应该休息一个过年吧，过完年之后再，其他的工作都是安排在过年之后。因为我们这个守护神已经拍了差不多有四个月的时间了，已经，去过布莱格啊，马来西亚，深圳，然后香港，哇，拍过很多地方，整整四个月。大家都拍得非常开心，而且很顺利的昨天杀青了，所以今天真的整个人都很轻松了。已经在过年之前别忘了还有一个情人节啊，你礼物准备好了没啊？从来没有想这个问题啊，情人节最好就是送花了，跟大家一样啊，老婆也好，情人也好，都是送花最好的。哇，今年的情人节好像很特别，在年二十九过年前了，是吧？情人节都是跟以往以前一样啊，我都没有情人嘛，对吗？只有一个老婆，我的情人就是我女儿。看来准备给女儿的礼物可能比三嫂还要好。女儿的礼物其实随她选了，她喜欢什么礼物我都会送给她的。对，我老板来的吗？果然前世情人的地位就是不一样。香港报道。黄翠如和萧正南情侣档出席家具店开幕礼，说到家具，原来是翠如的最爱呀。我经常自己就我经常我很喜欢家具的东西，每一次家具的时间是我在购物的时间最多的时间。对对对对，他刚刚也在旅行的时候买了很多家具的用品回来。对啊，我就是那个刀啊叉啊，我也买很多，我多到可以开餐厅了。不知道两位理想中的家又是怎样的呢？当然我想每个人也会希望可以有一个自己的家，就是家里面可以有很好的，就是每一个设计也是从自己去选的，就是家品椅子桌子啊。我自己有想过，我自己如果是我的家呢，肯定要阳光很多的，还有就是要很多木的材料的，因为我很喜欢木的。你呢？我喜欢户外的，所以家来说的就不天桥底啊，桥底就是可以呼吸一下新鲜的空气啊。就是一般的apartment我觉得有点太那个封闭了，所以如果就是开扬一点的会比较好。可以住在大球墙下面。面大球墙大球墙大球墙。那家具是不是要给翠如选啊？不一定，不一定，会给大家提一些意见，因为我自己很多想法。没关系啊，我的家跟他的家不同的。小镇男家里最想放的应该就是黄翠如了吧？他说想要一个家人啊，工人。所以对，洗洗衣服啊，做饭啊，擦东西啊，对啊，而且不用钱啊，所以你也想得挺好哎。对啊，我也想要一个这样的工人。那家事都给萧正南做就好了。我好独立噶，我做很多自己嘅嘢噶，有时我妈咪嚟到帮我去煮饭俾我食咧，整完个厨房好乱咧，我都好掹整噶。即系我系因为我懒啊，所以我就尽量唔会整污糟啲地方，咁咪唔使抹咯。咁所以我好注重食个过程嘅，我食得系好干净嘅，就尽量啲骨都食埋，咁就唔使抌嘢啦。好好啊，你因为啲骨抌啊，垃圾桶会臭噶嘛，系咪？
保护地球的重任就交给你了。香港报道。7号晚上，星光熠熠的歌手见面会在马栏山盛大举行。汪峰、张韶涵、李圣杰、李晓东、JCJ、张天、苏诗丁惊喜亮相，见面会笑料不断。无理 JCJ 不会中文，更是直接带上秘密武器。原本是想打招呼，不过。首期节目播出后，收获超高人气的 JCJ 面对粉丝宝宝们教科书般的演唱表扬时，那也是相当谦虚。I'd rather be a teacher than terrible, so I'll take it. I think for me, I don't know anything other than singing. Like the only reason I do what I do is so I can sing, and I have a real respect for what I do.而我们的汪峰老师也是现场解密，参加歌手就是因为可以唱别人的歌，更是被爆料第二期表演的二次元歌曲《普通 disco》将绝对是让观众惊讶到收起下巴。如果我表现得好，如果我有这个幸运一直往下走的话，你们会听到不少我非常精心挑选出来的绝对的好歌。我跟大家预告一下，汪峰大哥在这个歌手的舞台上即将变为一个打破了次元壁的一个90后。大家如果收看了下期的节目，我相信你的这个下巴壳会掉在地上的，非常的精彩。首位女串讲人安琪拉、张韶涵现场即兴为大家秀了一段串讲词，相当鬼马精灵。而谈及参加歌手，立马满脸认真地讲道，这是一个相当大的突破。我觉得其实这一次来参加歌手吧，应该是我做的一个很重要的决定，因为对我来说，其实之前我是有一点排斥，就是竞赛型的比赛，然后我会觉得就是说，如果要站在竞赛型的比赛里面，就是你必须要被放大的去检视。昨晚的见面会，李晓东、李圣杰、张天、苏诗丁也是分享了很多参加歌手的心路历程。李圣杰的声音可能还可以做其他的可能。I have to work very hard to like live up to that level. 是上天赐我一个非常巨大的机会，我觉得这个是我心里最高的那个舞台。继续唱歌，可以继续我的歌唱生涯。这是我对最大的愿望。豪华阵容，视听盛宴，淘汰谁，姥姥都舍不得呢。芒果聊新闻，一起死守周五晚的湖南卫视。芒果 TV 也将在周五晚22点全网首播。报道。